大家好，欢迎回到十七社。婆媳关系是中国千百年来的一个难题，这是比三角恋还要复杂的三角关系。俗话说，结婚不单单只是两个人的事，而是两个家庭的结合。女人嫁给一个人，就相当于嫁给了对方所有的社会关系。在一方融入另一个家庭的过程中，婆婆的作用又尤为重要。婚姻里受过伤的媳妇都有体会，婚前缺失了一场与婆婆的恋爱。但是今天咱们要说的这个案件里的媳妇可就不只是受伤这么简单了，年纪轻轻的她竟然命丧在婆婆的手中。那么到底是何种原因才导致了此案的发生？让我们一起走进今天的故事。2012年5月4日，一名神色慌张的华裔中年妇女冲进澳大利亚墨尔本警局，她用中文大喊着救命。因为语言不通，这名妇女费了好大的劲才跟警察说清楚自己要报案的内容。原来她居然把儿媳给杀死了。这个事情发生在前一天，她和儿媳吵架，儿媳拿出榔头要杀她。出于自卫和对两岁孙子的保护，她奋力拼抢后夺过锤子将儿媳反杀。这名情绪激动的妇女一边陈述案情，一边不停地数落着儿媳，并且说如果不是儿媳要杀她，自己也不会落得如此下场，这一切都是儿媳的错。这名报案的华裔妇女叫庄华娇，时年51岁。5月3日这天，婆媳二人正打算给两岁的孙子洗澡，媳妇放好水后，庄华娇一摸觉得这水温太高了，对孩子不好，但儿媳并不接受她的建议，并且还出言顶撞。很快二人有语言矛盾，逐渐升级为肢体冲突。后来儿媳拿出了一个榔头，扬言要杀了她，于是庄华娇奋力夺下榔头，并对着儿媳的头部击打了多次，可怜的儿媳因此当场毙命。这一切发生时，庄华娇两岁的孙子一直坐在浴缸里，这个疯狂的过程被孩子全程目睹。杀死儿媳后，为了掩盖真相，庄华娇开始打扫现场，将儿媳的尸体拖出浴室，装进了一个尼龙袋里，再将尼龙袋拖到自家后院，丢到了院子里的滚轮垃圾桶中。处理完尸体后，他再次回到浴室，先是将孩子从浴缸中抱走，然后仔仔细细地清理了浴室中的血迹。凌晨1点多钟，庄华娇的儿子庄荣平回到家，他发现妻子不在家，就询问母亲妻子的下落。庄华娇以媳妇有事外出为由搪塞了过去。庄荣平看到儿子坐在一旁不停哭闹，于是赶紧上床哄着他睡觉。对于家里发生的可怕事情，他一点也没有察觉，更想不到自己的妻子此时已经成为了一具尸体。趁着这个时机，庄华娇将装着尸体的滚轮垃圾桶拖到离家700多米远的小溪边，将垃圾桶中的装尸尼龙袋抛入溪中。5月4日，感觉这一切已经无法隐瞒，庄华娇将这事告诉了他的两个女儿，女儿建议他赶紧自首。经过一番思想斗争，他跌跌撞撞地跑入警局，讲述了案发的经过，并表示这一切都是出于自卫，因为他和媳妇当时已经处于一种不是你死就是我亡的境地。警方根据庄华娇的口供，在小溪中找到了儿媳的尸体，此时尸体身上的血迹已经被溪水冲刷干净，但头部的伤口清晰可见，让人不寒而栗。在庄家的后院，警察也找到了那个用来运尸的垃圾桶，桶里残留的血迹与庄华娇儿媳的血迹相吻合。警察试图在浴室中找到更多的证据，但这里已经被庄华娇彻底清理过，仿佛什么都没有发生过。尸检后，法医给出鉴定报告，死者的头部一共受到了至少33次以上的打击，死者后脑有一个巨大的微型创口，直接导致了他的死亡。而死者的手臂外侧以及双手手指都有着多处淤伤，这明显是防御性伤口，也就是说死者在遭遇袭击时曾试图用双手保护自己。但这些证据与庄华娇说的自卫反击完全不同，并且21岁的死者满身伤痕，而51岁的婆婆却毫发无损，这算哪门子的自卫啊？可以说这33次的击打每一次都是愤怒的宣泄。那么这对婆媳到底有什么不共戴天之仇，才下得去这样的狠手？而婆婆残忍杀害儿媳的动机又是什么？有没有可能是婆婆蓄意杀害的儿媳呢？通过警方的持续调查，这些疑问最终被一一解答，
这对婆媳由来已久的积怨也被慢慢的挖掘了出来。庄华娇一共有三个子女，两个女儿一个儿子。在那个特别的年代，这个儿子本不应该出生的。为了保住他，庄华娇在猪圈里悄悄地生下了他。为了养大三个孩子，庄华娇吃了不少苦。好在孩子们念书都很争气，后来都陆续出了国，并且在澳大利亚扎了根。庄华娇的儿子庄荣平在一次校园舞会上认识了他后来的妻子林丹。两个年轻人交往以后偷尝了禁果。很快，当时年仅19岁的林丹怀孕了。庄华娇知道以后也并没有生气，因为她了解到林丹家庭条件不错，她是一名独生女，16岁就自己一人到澳洲读书，之后还考上了大学。对这对生米煮成熟饭的小情侣，庄华娇更担心的是林丹的父母会反对这场婚事，因为他们家人口多，经济条件也很一般。为了促成儿子的婚事，庄华娇亲自拜访了林丹的父母，恳请他们将女儿嫁给自己的儿子。而林家父母看到他态度诚恳，女婿又是一表人才，也没有再为难他们，象征性的收了一点彩礼后，就将女儿嫁给了庄荣平。婚后的小两口日子过得甜甜蜜蜜，婆婆庄华娇也为他们感到开心。不懂英语的她还特地带着老公跑到墨尔本去照顾怀孕的儿媳，因为她认为这也是她的责任。但很快庄华娇便开始有了情绪，她发现儿子给他们租的房离他们家很远，他认为这一切都是儿媳搞的鬼。当林丹顺利生下孩子后，他便果断搬到儿子家中，理由是方便照顾。也就是从这里开始，婆媳之间埋下了一颗可怕的定时炸弹。前20年没有任何交际的两个人突然开始了零距离的生活，婆婆的不请自来让林丹很难适应。短短的一个月中，两人就发生了无数次争吵，而每次争吵婆婆庄华娇都显得粗鲁和歇斯底里，她总是大吼大叫甚至骂人，而林丹则在此时选择用沉默对抗。这样的相处方式让二人都感到非常不舒服。林丹因为嫌弃婆婆的粗鲁和没有文化，很不喜欢她与孙子有过多的接触。再后来，林丹就提出让庄华娇搬出自己的家，并且拒绝叫她妈妈，这使得庄华娇更为恼火。她开始不断地在儿子面前诋毁林丹，他告诉儿子林丹对他们家没有一点尊重，应该和他离婚，并且抱怨儿子与林丹是在舞会上认识的，本身就不靠谱，甚至怀疑说林丹生的根本就不是儿子的种。庄荣平对这些话自然是不相信的，但是作为儿子想起了妈妈为自己吃了不少的苦，尽管他也认为妈妈的行为有一些不妥，但始终不忍心责怪她。既是儿子又是丈夫的他夹在中间，并没有找到更好的解决办法，于是他只得劝妻子多多理解和忍让自己的母亲，避免与老人发生正面的冲突。然而这样的妥协与退让似乎并没有解决问题，矛盾仍然在不断升级，最终造成了不可挽回的局面。2014年初，这宗婆婆锤杀儿媳的案件进入了审判程序。在这之前，公诉方特意提醒庄华娇的律师，如果庄华娇能在庭审前主动认罪，那么法庭将对她适当减刑。公诉方之所以这样说，是因为他们当时已经找到了很多证据能够证明庄华娇系故意杀人。然而执拗的庄华娇不愿意接受这个建议，她始终坚持自己并未杀人，只是防卫过当而已。在接下来的审判中，更多关于这对婆媳的纠葛被披露了出来。庭审过程中，有不少证人陆续指出，不止一次看到过庄华娇对林丹施暴。我看到她给了林丹一巴掌，有一次庄女士好像还剪断了林丹的头发。林丹的一个同学甚至偶然间听到庄华娇这样对孙子说，你想不想换一个妈妈。不仅是庄华娇的这些行为与言语，从她劝说儿子的说辞来看，她也具备了杀人动机。长期干预儿子的婚姻，不止一次劝说他们离婚，她甚至认为儿子有澳洲的永居权，想从中国嫁过来的富婆多的是，儿子另娶还能赚取高达50万澳元的报酬，以帮助对方取得澳洲的永久居住权。后来他的儿子也出庭作证，确有此事。出于生活中的种种矛盾以及这些一点一点积累起来的恶意，让两个家庭都从此陷入了痛苦的境地。
2014年，澳洲法庭对本案进行宣判，考虑到杀人者并非蓄意，案发时确为激情犯罪，并未对庄华娇进行重判，但因为他当着两岁孙子的面实施犯罪，因此法院不接受任何减刑的申辩。法庭宣布庄华娇犯故意杀人罪，被判入狱18年，13年内不得保释。刑满释放后，庄华娇将被驱逐出澳洲，终身不得再入境。不过公诉检察官认为这一量刑不充分，并提出了上诉。二次庭审后，法官考虑到杀戮的严重性，最终裁定庄华娇刑期延长至22年，18年内不得保释。宣判这天，庄华娇的儿子女儿都没有出庭，披头散发的庄华娇在听到宣判的那一刻当庭哭闹了起来。这个即将面临监禁和驱逐出境的母亲很可能再也无法见到自己的骨肉。回顾整个庭审过程，庄华娇至始至终都拒绝认罪，也许她始终无法明白自己的好心好意为什么换回了这样的下场，但我想在她的眼泪中多少都包含着一些绝望和后悔吧。事后林丹的妈妈陈女士从中国搬到澳洲照顾外孙和女婿，她向法院提交了10万澳元的赔偿申请。法院虽然通过了她的索赔，但是失去女儿的痛苦让她出现了焦虑、抑郁等症状。她曾向专家进行了17次的心理咨询，作为一个母亲，她所有的希望和心血都随着女儿的惨死幻灭了。另一方面，有精神报告显示庄华娇在狱中被别人孤立，患上了重度抑郁症，并且她继续否认自己的罪行。本案的每个人可以说都是受害者，这是一个家庭共同的悲剧。庄华娇不仅以各种极端方式干涉和介入下一代的生活，强行将自己的人生观念与孩子进行捆绑，尽管她在自己孩子的抚养中投入了巨大的心血，吃苦受累付出了很多，并且在上了年纪后不远万里出国帮忙带孙子，这样的爱虽然伟大，但不能成为她控制孩子的理由。当她与儿媳发生冲突时，面对林丹的退让，她不仅没有选择息事宁人，反而将矛盾升级，最后当着两岁孙子的面制造了惨剧，实在让人难以谅解。而庄荣平与林丹在校园期间相识，不计后果未婚先孕，两个心性并不成熟的人不得不奉子成婚。在这段仓促的婚姻中，当遇到矛盾和波折时，夫妻俩并不知道如何处理，也意识不到其中的危险。作为丈夫的庄荣平除了沉默和选择退让之外，也无法找到缓和矛盾的办法。有句话说得好，忍一时风平浪静，退一步海阔天空。如果大家都能不被一时的冲动蒙蔽双眼，结果会不会更好一些？可怜的是本案中最无辜的两岁孩子，在小小的年纪就失去了自己的妈妈和奶奶。好，今天的案件就先说到这里，你也可以跟我们分享你所知道的婆媳大战，或者您觉得对于婆媳矛盾有什么更好的解决方法，欢迎你们在评论区留言。感谢大家收看，咱们下期再见。